心也受到伤害。No I wanna cry， 没得到结果就已经失败。在我的世界有一场风暴把一切吹散，有时候我找不回来。 Who can save my life？ 他没有保护你，他只顾他自己，在你最需要的时候却要离开你，像一场电影，我能够明白你感受，不能接受，可时间不允许回头，是时候必须面对事情没有那么糟糕。记得有一首歌，只要你过得比我好，别让眼泪占据你每个夜晚。 I don't wanna see you cry， so come on girl。 爱越是去相信越受到伤害。 No I wanna cry， 没得到结果就已经失败。有一场风暴把一切吹散，丢失的我找不回来。 Who can save my life？ 是真的忘不了，我真的做不到，我一直会陪着你，直到你不用再烦恼。可能是中间有，可我却找不到，那怪我给你说的那些小话并不可笑。你应该过得好，你可以做得到，你应该知道这些没有什么大不了。我想你我想你做得到，现在你还有什么问题说给我知道。爱越是去相信越受到伤害。 No I wanna cry， 没得到结果就已经失败。在我的世界有一场风暴把一切吹散，有时的我找不回来。 Who can save my life？还行。那你喜欢什么样的运动啊？我比较喜欢一些有力量型的运动，比如说拳击、摔跤，还有跆拳道什么的。我的心理医生跟我说，我有严重的暴力倾向。怎么你还要去看心理医生啊？像我这个岁数还单身的男人，去找心理医生开导开导，不是很正常吗？那你喜欢什么样的音乐呢？我对音乐不感兴趣，我从小就五音不全。对啊，人怎么可能样样都精通呢？要上名牌大学，那上 MIT 已经是精英中的精英了。嗯，过奖了。哦，对了，听说你原来是汽车系的研究生，怎么现在改行做 IT 了？听说你是外科医生。对啊，整形外科的。哦，整形外科，难怪你看上去有点面熟啊。面熟？钟楚红的眼睛。哎，这下巴是林青霞的，还有张曼玉的嘴。哎，像你们这种整形医生，是不是都先要自己洗心革面以后，才对客户有更好的保证呢？什么啊！好，看来不错啊，笑笑，进步的挺快。是啊，要抓紧练习啊。谢谢，笑笑，你的手机响了好久了。去吧。啊，我去想。我们今天
是来相亲的。如果相亲顺利的话，我们将来就要结婚，不用谈恋爱。我爸我妈又急着抱孙子，所以在我们结婚之后面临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要马上生孩子。可是我真的无法想象，我怎么去跟一个这儿塞了硅胶或者是那儿还留着刀疤的人去，你知道我自以为你别哭，你在哪儿？来，好，我马上就到。滚蛋，死定！哎，怎么回事？走路你看不看啊？没事吧？没事。真的啊？哎，我说老兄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天也不热呀。哎，你们俩怎么来了？还不是你爸妈给我打电话，说你今儿在这相亲，非叫我过来看看，那叫是一个不放心呢。哎，怎么就你一个人？人呢？跑了。跑了？嘿。哎，我说，你怎么又把人气跑了？你这样下去怎么行？你这样在相亲界臭名远扬了，你知道吗？这后果很严重啊。啊，一伟，我可听说你这一个月里面被相了五六回亲了。就是啊，他爸妈呀把这回能用的资源都给用上了。你说这样值不值得？就差没在报上登征婚启事了，专程从浙江跑到这里来，就是为了监督他能够顺利进军相亲界。啊，能够顺利的把这儿媳妇娶回家啊。那你今天晚上回家，你爸你妈不得把你吃了？哎呀，行，我们先不说这事了，好吗？赶紧点菜吧，这顿我请。你好，小姐。喂，你在哪儿？什么？洗手间？你等着。哎，服务员。哎，赶快接吧。哎，一边接去啊，别碍我眼。那你们先点啊。哎，丁大律师，你啊。哎，我说尚小田，你得搞搞清楚啊。我和你之间只是一个误会，不是你想的那样啊。误会？你这个骗子，你一直都在骗我，我再也不相信你说的话了。我亲眼看到的，你还说他不是你女朋友，你混蛋，你去死。你听我解释啊。停，烦人。躲在这哭什么呀？小小，你不说他在酒店吃饭吗？走，我们找他去。小小，他女朋友也在这儿。混蛋，劈腿！我最恨这种脚踩两只船的男人了。小田，他死定了。走。稍等一下，等我朋友来了以后再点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久等了。哎，快点菜吧。哎，我来点。这回啊得好好宰他一顿，但求最贵不求最好。笑笑，我真的不想去，我不想看到他们。瞧你那没出息样。算了，你告诉我那混蛋在哪儿，我去。那
那好，你在这等我。哎，对了，那混蛋叫什么名字？我不会吧，小姐，你跟他交往了3个月，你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？我只知道他的英文名叫 David。放心，他死定。我今天相亲的这个女孩是个整形医生。你是 David。我是啊，你是尚小田，你认识吧？尚小田，尚小田是谁啊？就知道你会装死，我脸皮还真够厚的，你还是不是男人啊？哎，这位小姐，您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误会？这位小姐，你一定不知道你男朋友的庐山真面目，他真正的丑恶嘴脸。如果你要知道的话，我保证你不会像现在这么镇定。当然，你也是一个受害者，你完全是被他蒙在鼓里。你知不知道你男朋友他把……小姐，有什么事咱们到外面去说，好吗？走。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呀？那这手，终于找着了。放开我！你拽我干嘛呀？放手！脚踩两只船，活该！干嘛呀？哎，你刚才没看见，我就挺痛两下子，把他打得落花流水的，真过瘾！你把他给打了？我当然打他了。他害你哭成这个样子，我不打他，我都应该再踢他两脚，省他以后欺负女孩子。哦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，你们吃吧。好，行，走吧，拜拜。小哥，我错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这是我的错，我的错，就念在咱们兄弟这么多年份上，就原谅我吧，好不好？你说我怎么就交了你这么个朋友？啊，我一点好没捞着，我还得替你背黑锅。你玩得太过火了吧？居然拿我的名字到外面泡妞去！哎，你害我名誉扫地不说，还在光天化日、众目睽睽之下，让我被一个小屁孩把我给打了。那也不是怪他太狡猾太无耻了，他居然跟踪我。我行了吧，那还不是你自己行为不检点。一天到晚在外面招猫逗狗，看哪个稍微长得顺眼点逮谁就和谁拼。你对得起丁仪吗？人家对你可是一心一意啊，你缺不缺德？你刚才说什么？你只见过他两次？那你怎么早点告诉我？错人了，还出手那么重。可是我跟他在网上都已经认识很久了，他天天找我聊天，一聊就是几个小时，还跟我说好多那样的话，还给我发照片，还请我吃饭。可恶的射手男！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像你这样没有自制力的女孩子，就应该离长得帅的男孩远一点。我也没觉得他长得有多帅啊。我就是觉得他笑起来的时候还可以。瞧你那色眯眯的样子，真服了。你说丁仪这么精明的一个女人，怎么左插右插，最后还是插在你这对牛粪上的呢？那说明我有魅力啊。那这女人在生活和事业中是两回事，是两个体系。行，就你会谈恋爱。你告诉我，那个小田怎么回事？你对人家干了什么？我可以向你保证啊，我连手都没拉过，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。反正你干什么没干什么，只有你自己心里最清楚。但你也不用在这儿对我发誓，这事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给我记住，
以后别再拿屎盆子往我头上扣，听到没有？哎，我说学校里那么多男孩子追你，你就没一个喜欢的？你老这么一个人，无不无聊呀。那有什么无聊的？谈恋爱有什么好？那些男孩子大部分都不靠谱，最后都是让女孩伤心，就好像我爸。反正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有好多有意义的事情等着我去做，我觉得谈恋爱才真的是无聊呢。是啊，你当然可以这么说。我要是像你一样有一个那么有钱的妈妈，那我也愿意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跆拳道、芭蕾、书法、钢琴，没事儿去国外旅游旅游，住四星级酒店都觉得受了多大的委屈似的。你是含着金钥匙长大的幸运儿，你哪知道我们这些普通劳苦大众的生活呀？你哪知道钱对于我们大多数人来说意义是什么呀？我早就说过了，只要我一毕业，就不会再花我妈一分钱。而且我相信，没有我妈，我也一样什么都能行。那一天，马上就触手可及了。嗯。赶紧上去吧，你妈肯定还在等人呢。我上去早说呀。哎，我说你，哎，你家今晚又有什么活动啊？哎，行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就算今天晚上小甜甜不来你来，我也让她给你让个道，啊？还不来你，美的你。小天，快帮忙！哎，妈来了，你喝酒了？阿姨，你是不是喝醉了？笑笑，妈对不起你，妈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想让你快快乐乐的。妈，啊，别说了，阿姨来，慢点，小心点，你是不是喝醉了？来自浙江富阳的选手童杰获得了第二届世界精英模特大奖赛的亚军，这是中国选手在世界级模特大奖赛中获得的最好成绩。同年，童杰应邀赴巴黎发展，他身上东西交融的气质很快便引起了国际时尚圈的关注，先后有十多本杂志邀请童杰拍摄封面及全版彩页，同时童杰也被法国电视台等多家媒体追踪报道。换单，童杰今晚上足球比赛啊，诸多著名品牌是你自己看吧。啊，先睡了。妈，你怎么喝这么多酒啊？怎么回事啊？笑笑，你知道吗？你是妈唯一的希望，一定不让你受苦，一定让你高高兴兴的。笑笑，你一定要好好的，知道吗？妈，我好好的呀，你为什么这么说呀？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啊？妈一定会想办法的，一定会过去的。妈，你瞎说什么呀？我都听不懂了，怎么回事啊？妈，妈，哎呀，嗯，笑笑，不是我说你，我要是像你有这么大、这么舒服的家，我才不回宿舍呢，我天天回家住。怎么了？哎呀，别闹了。怎么了？我妈很少会喝那么多酒的，今天醉成这个样子，我担心是不是出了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你别担心，放心吧，你妈管着那么大一公司，
这么多大风大浪也都经过了，可现在还不是越做越大吗？你妈那么能干，不会有什么事儿的。哎呀，你不懂，就是因为遇到什么大风大浪，她从来不跟我讲，所以我才会担心啊。哎呀，那是因为你妈太爱你了。你看我就没有那么漂亮、能干又有钱的老妈，要不然现在也不用为工作发愁了。还有一个学期就毕业了，搞不好就得回杭州，一想起来我就烦，前途一片渺茫。哎，对了，你申请哥大学院那事儿怎么样了？应该录取没有什么问题吧？嗯，不过我想申请奖学金，可是少工作经验，你知道国外大学特别注重工作经验的。那你不是申请了好多家媒体了吗？是啊，可是没有一家愿意录取我。哎，你也是啊，干嘛非得死乞白赖申请奖学金啊？你妈肯定早就把钱给你准备好了，不实习就不实习呗。哎，停，我都跟你说过了，我只要大学一毕业呢，我就不会再要我妈的钱了，我要证明我自己的实力，而且我一定能做到。一伟，你快点，你妈天天这时间买菜，一会儿碰了就穿帮了。哎呀，知道，快点，快快快快快快催什么呀，我妈这会儿肯定还在菜场呢。朵，嗯，下来，挡着点啊。你个不孝子，你给我下来。哎呦，叔叔您起这么早啊。爸，哎，闪开。哎哎，你个臭小子，从小我是怎么教育你的啊？你长大了翅膀硬了，学会撒谎骗人了。你昨天夜里介绍人给我打电话，我就知道怎么回事了。我和你妈大老远从我们跑到这里来，为什么？费多大劲给你安排的相亲呢，叫你给搅得一团糟，我怎么生你这么不争气的儿子？爸，爸，你别生气啊！哎，爸，你给我滚！哎，你生气？哎呦，这又怎么回事？有话不能好好说吗？哎呀，消消气，消消气啊！滚！哎，你给我滚！哎，妈，消消气啊！有事打我电话啊！你，臭小子，你跑了和尚跑不了庙，我看你今晚回不回来。也不怕人家笑话，你说说看。这孩子全让你惯坏的，去！真够二百五的啊，居然把自己当成傻子，把被嘲笑的话告诉别人。本来我还挺不忍心的，怎么着也算是个良家妇女吧。不过现在看来，我简直太英明了。哎呀，跟我耍花招，他还太嫩了点。来来来，我走过的桥，比他走的路还多。你说昨天晚上一伟真的到傅佐家去住了？哼，太简单了，他说他加班，哎，我就往办公室给他打电话。确实有人加班，可不是他。昨天晚上介绍人一打电话，我这心里就有数了，他是相亲泡汤了，不敢回来见我们。他能住哪儿？傅佐正好跟咱们一个小区，肯定住他那儿。哎，哎呀，老头子，咱儿子是不是压根儿就不想找对象啊？哎呦，哎，老太婆，嗯，我跟你讲，你听我的，只要咱俩密切好好配合，我就不信管不了这个臭小子。咱俩都老夫老妻几十年了，我什么事没听你的？什么事没跟你好好配合呀？哼，哎，我给你沏茶去了啊。孙有了，我就缺个孙子了。哎呦，你就别担心了，瞧你成绩那么好，又那么能干，你去实习啊肯定没问题的，就别担心了。喂，什么？我知道了，谢谢谢谢。怎么了？小田，是生活周刊打来的电话，我被生活周刊录取了。
真的？太好了，我终于可以实习了。真讨厌，什么事都被你遇到了。那是我自己努力的结果。佩服佩服，这下你进哥大肯定没问题，托福也过了满分，哥大要不给你奖学金啊，天理难容。要知道了。哎呦，好了，你忙去吧。喂，啊，妈，什么？奶奶病了？好，好，我尽快订票。妈，爸，你们呢？可以先回去。如果有什么需要的话，我再回去看奶奶。哼，亏你说得出口。如果不是为了你，如果奶奶不是听说你相亲泡了汤，她能住进医院吗？她是被你气的。奶奶那么大年纪了，啊，还能活几年呢？你呀，要真是孝顺，就赶快认认真真的去找个女朋友，让奶奶在有生之年能看到你结婚生子，啊。就算不为了你奶奶，你也老大不小了。你看看咱们那邻居东升啊。人家那孩子都上小学了。哎，我知道。那你们也不能这么逼我呀。这事是逼出来的吗？你说什么？我们逼你？我们就这样追到这里盯着你，你还在眼皮底下耍花样呢？如果不逼你，我这辈子还能抱上孙子吗？敢说我逼你，我们还不是为了你好吗？哎呀，你们越这么逼我，我逆反心理越重。现在都什么时代了，还需要家里人来逼啊？什么时代？你说什么时代？什么时代我都是你爸，你居然教训起老子来了？好了好了，你们都少说两句吧。哎，要是依雷还活着，肖阳，谢谢你今天接受我的采访，杂志一出来我会马上寄给你的。好，那我就等着看你的大作了。真不好意思，本来说好采访你半个小时的，结果一聊就聊了一个多小时。因为我以前从来没有接触过时尚圈，对妈的公司又特别的感兴趣，您回答的问题又非常的有趣，就是我的提问方式比较直接，你不要介意。没关系，如果今后楚小姐想对模特圈、对时尚圈有什么了解的话，可以随时给我打电话。真的吗？嗯，那太好了。可惜我平时是负责生活版的，今天是因为时尚编辑临时有事，我才来代班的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会加油把这篇文章写好的。谢谢。哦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妈。哦，是这样啊，那我去你公司吧。等一下，这样啊，好，我马上赶到。不好意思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要紧事？我开车送你吧。啊，不用了，太麻烦了，我自己打车就可以。今天采访愉快，谢谢你。谢谢。是不是他一个人辞职了？你们整个组都运转不了了，那我要你们干什么？他把资料都带走了。把资料带走了？你平时是怎么管理手下的？资料为什么不备份？他走之前为什么不检查他的文件呢？后天总部就要来检查整个的项目，我告诉你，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48小时之内必须把这个程序给我恢复了。出去吧。喂，啊，大姐，什么？不是上星期出院了吗？怎么又晕倒了？哎，一伟啊，那个奶奶呢？还不是因为你才生病的。
对不对？你这一天不找到女朋友啊，奶奶这心里就一天不踏实。你要是再找不到女朋友，我就怕奶奶这一辈子就在医院里面出不来了。大姐，我知道奶奶这么大岁数，我也不想让她为我的事情而操心，可是谈恋爱结婚这也不是生拉硬拽的事啊。我知道不能生拉硬拽，这恋爱的事情是讲缘分的。哎，你姐夫啊，他有一个领导，他的女儿呢在你那个城市上学呢，各方面条件都不错的，现在也找到了好工作了。你要不要考虑考虑啊？大姐，我求你们了，行吗？别再为我的事操心了，现在我的工作已经把我弄得晕头转向了，我哪有精力哪有时间呢？一伟啊，从小把你养大供你上大学出国容易吗？一个年轻轻的走了，剩下一个现在出息了，光知道工作工作，连对象都不找了。你不为爸爸妈妈着想，你也得为从小疼你爱你的奶奶着想吧。妈，我不都说了要回去看奶奶了吗？哎，一伟啊，你大姐给你介绍的那个女朋友啊，我和你爸爸都去看过了，长得很漂亮。她呢也看见你的照片了，她一眼就相中你了。你等什么时候回来也看看人家啊。妈，我现在没有时间。哎，我来说。啊，我跟你说，你姐呀跟那个女孩都说好了，这个礼拜六的下午见面啊。女孩要是没意见，等你春节回来咱们把喜事就办了。哎，爸，你这不是强买强卖吗？哪有这样往我身上拽的？到底是你讨老婆还是我讨老婆？你肚子里有几条蛔虫我是一清二楚啊，你自己找，恐怕我这辈子都指望不上了啊。为了奶奶，为了我们孙家的后代啊，我呀就强买强卖了，你怎么着吧。哎，爸爸，爸啊，其实是这样的，上个星期呢我们同事给我介绍了一个啊，结果我觉得还挺好的，我还想带他回去看看你们呢。哦呦，一伟啊，你这臭小子啊，你说你自己找对象，你怎么也不早说呀，害得我们一家人为你操心啊。哎，一伟啊，这姑娘长得漂亮吗？多大岁数了？干什么工作的呀？啊，妈，现在一堆人等着我开会呢，我回来再跟你说，挂了啊。哎，就你了，一伟，哎呀，真是！妈，我最喜欢喝这里咖啡了。那，这是我前些天在普陀山的寺庙里求的，是开过光的。无论什么时候，你都要随身带着，知不知道？哦，要一直带着。对啊，这是专门为你出国留学求来的。还有，一定要等到你拿到美国签证的时候再打开它，否则的话。就不灵了，听见了没有？我现在就带上。妈，你什么时候也变得这么迷信了？不管是迷信也好，什么信也好，记得妈今天说的这些话。就算是你洗澡的时候，也千万不能摘下来，一定要等拿到签证的时候再打开它。记得了没有？我记得了。小小，最近没事的时候别老回家，也别到我公司找我，在学校呢一个人不要跑来跑去，多和同学们在一起啊。还有杂志社的实习，我看最好就别去了。为什么呀？没有为什么，只是希望你能集中精力把期末考试考好。虽然呢你的基础不错，但是你不能轻敌。笑笑，妈有事先走了，你一定要记住今天妈妈说的话啊。妈，要不我跟你一起走吧？我有点事情，我先走了。妈，再见。啊，再见。喂，一伟啊，
你现在处的那个女朋友到了什么程度了？今年春节能带她回来过年吗？妈，妈，你等一下啊。啊，一伟啊，一伟，我是你大姐呀。哎，大姐，你找的那个女孩子长什么样啊？她好不好看呢？这一伟，这个吗？你跟谁在说话呢？那你们等一下啊。说话呀。喂。哎呦，一伟啊，我是三姐啊。喂喂喂，一伟，一伟。喂，妈。什么妈呀？我是你大姐。哎呀。喂，大姐啊。哎呀，什么大姐？三姐说半天了。哎，听见了吗？哎，我听到了。你听到什么了，一伟？我是说，过春节带你的女朋友回家过年。一伟啊，你再听。经理，总经理找你。哎，喂，一伟啊。喂，一伟。喂，哎，诸位女士，我现在是上班时间，你们能不能让我清静清静啊？经理，总经理让你过去一下。我知道了，我没拢。8分钟约会，你要参加啊？是啊，要采访吗？我在查资料。我要去，搞不好遇见什么钻石王老五。坚决不带你去。你这家伙一去了，万一看到什么帅哥的话，肯定把我抛到九霄云外去了，搅黄了我的采访对象，那可就惨大了。你又不是不知道你们家人是什么样的，你居然敢告诉他们你找女朋友了。我说你怎么一到这事儿怎么就变得这么弱智啊？你不弱智，哎，你不弱智，你给我想一个点子出来。现在啊，没别的办法了，你只能赶紧去找女朋友，而且得赶快。哎，要不去参加那个8分钟约会吧？哎，我听说这8分钟约会啊，1小时能相8个。现在离过年就1个多月时间了，你这样一个个去相亲根本来不及。这8分钟约会一共8分钟，看不上一会儿就过去了。经济实惠，效率还高。哎，那8分钟约会真有你说的那么好啊？绝对靠谱。啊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我就想踏踏实实过日子。啊？哦，约会守则里有不能够问对方的姓名、电话以及工作单位。这都什么破规矩啊？约会守则里的。现在这些女孩子个个都喜欢减肥，瘦的都皮包骨头了，还减减减，一点都不健康。我新来的领导简直就是工作狂兼虐待狂，整得我一下子就瘦了10几斤，整个人都变丑了，都看不出我的鹅蛋脸了。对不起，我忘了告诉你，我有点低血糖，你不介意吧？啊，真巧，我也有糖，请。谢谢。先生，您的嘴角似乎出现了轻微的细纹，还有，您的眼睛四周有些干涩，鼻子的两侧也有黑头粉刺，还出现了轻微的干燥蜕皮。您知道这些情况说明了什么吗？说明什么？说明您的身体缺少维生素，尤其是维生素 B2 和 B6。天极牌维生素能积极全面地补充您体内缺少的钙、铁、锌、硒等所有维生素。你想消除脸上的细纹吗？你想和黑头粉刺说再见吗？那么一定要选择天极牌维生素。哎呀，这餐厅里的茶呀没法喝，还不卫生。这茶是我花了好几万块钱竞拍到的武夷山大红袍，你要不要尝一尝？我平时不喝茶的，这茶你还是自己留着吧。那要不一会儿我请您吃大餐。哎，我是凯悦金卡会员，我在那吃饭从来不花钱。
就前两天吗？我跟那个李嘉诚吃饭，就在那的 VIP 吃了一顿。李嘉诚？对对对对，就那个香港哥们儿。我跟他说了一事儿，也就是二环路上那个交通系统啊。咦，我跟那公安部门打了电话，结果那个我出资叫他们搞研发，谁知道李嘉诚一听说忒感兴趣，他非要参与。这你想吧，人家一港澳同胞对我们首都建设这么上心，我怎么着也得给人家一面子，是不是？我这个人呢比较豪爽，比较直接，我最讨厌那种假正经假斯文的那种人。我先跟你说好了，如果我相中你了，我们就结婚。咱们去西藏要走，手拿羊皮地图啊，这走的就是那种最绕的路线，南线去，大北线回，身后跟一个藏族向导，头发特卷那种，一碰到有人，哎，甭管是有事没事都得跟人家说扎西流浪。对不起对不起啊，那个进西藏也不知道碰到什么，全身长满了红疮什么的。啊，小姐，很高兴认识你，扎西德了。啊，扎西德。你好。你好。是你？是你？那我说你跑这儿来干嘛来了你？你招数还挺多的，光在网上坑蒙拐骗还不够，还跑到这儿来。看你一副正人君子的样子，原来真正的面目是一只大色狼。我看你也是一副正经人家女孩的样子，怎么张嘴就骂人，出去就打架？你爸你妈怎么教你的？上次那事儿我还没跟你算账呢。你凭什么找我算账啊？你自己做了什么你自己心里最清楚了，我要早知道你会来这种地方，我那天就该多踹你两脚。你还真以为你是路见不平拔刀相助的好汉呢？也行，但我希望你下一次行侠仗义之前最好先搞清楚事情为什么。什么错杀无辜？无辜？你说你自己无辜吗？
天地。